OK， 那第三行呢？来看一下，来大家认识一下第三行。第三行又是一个新的概念。第三行叫 query， 我去查这个表，为什么？因为我要秀在 list view 上，我是不是一定要把这个表的内容给翻出来？对，因为我荧幕上要看到表的内容，对不对？那我就要去查它。OK， 那这里你会看到很好笑，这个也很好笑。好，1、2、3、4、5、6个路，哎，那么多路干嘛？好，我这里就先不管了。这里面弄了，比如说有什么啊？这个表你打开来是要由大到小排，由小到大排，类似这些事情，离离扣扣哦，它会在这里面。反正我们现在都用预设值，就是把这个表给我打开就对了。哦，其他坏话少说，里面有几笔资料就秀几笔资料，我也不用按照什么姓氏笔画排，什么都不要。哦，我什么规则都不要，我就是你帮我表打开秀出来就好。所以我只要给你一个表的名字就好。那 query 这个字会不会 Q-U-E-R-Y 啊 ？Q-U-E-R-Y， 哎，蔡明姐知道这是什么？query 就是查询，啊，查询就叫 query。英文这个字就是查询。Q-E-R-Y， OK， 会吧？啊，就是查询，在电脑书里面常出现 ，query 就是查询。你说，哎，我们查询最熟的是什么 ？search， 但在资料库里面我们不用 search， 不用 query。OK。好，但是这里有一个东西是，各位要认识的第二个单字，来，蔡明姐，这个是什么 ？cursor， 这什么意思 ？cursor， 来，什么意思？有没有人知道？游标。那个，就是一闪一闪的那个游标。哦，你荧幕上一闪一闪的那一横。或那一只小老鼠或什么管它的那个游标，叫做 cursor。好，那这里 cursor 代表什么意思？啊，有没有人能够猜出来 cursor 代表什么意思？因为你看我一次给你一个表，你有办法一次改一个表吗？不，我都是改一个表里面的某一个。所以游标就代表我现在可以改的是哪一笔记录，所以我要把cursor设在那一笔记录。但是我cursor可以移动嘛，对不对？就好像我在资料库里面我要改第几笔，所以我讲资料库的哪一笔，那一笔我也把它叫做游标，是资料库表的游标，那可以接受吗？因为我查出来是整个表，但是我真的要可以新增删除修改的只有某一笔，所以我要用一个cursor来代表我现在是哪一笔，这样可以接受吧？可以吧 ？Hello， 懂哦 ？Hello， 这很重要哦，因为你认识这些字你写程式就轻松，就知道你在干什么。好，所以有时候说英文好的分数会比较高，就是这个道理。因为有线索，因为变数名称就是线索。这个是变数名称哦，cursor。好 ，OK， 所以看一下你看 ，Android 点 database 点 cursor 有没有看到？然后名字叫 cursor。这个是 SQLite 的 database 叫 database。好，然后他做了一件事 ，ID 互一，互一代表怎样？现在游标没有选，代表说我现在cursor有没有指到哪一笔？没有，cursor不在。那我按下去之后，cursor就是会对应那个 ID。
我选第几笔，它就代表 ID 的多少，这样我就可以对应资料库去对这一笔做动作。就是我 cursor 所指的位置的 ID， 我要跟 cursor 对应起来，那我就可以，我要对现在的这一笔资料做存取，我就用 ID 到资料库里面去存取，这样懂哦 ？OK， 好，下一页。好，这一页其实是最难的一页哈，很多人就是这一页里面，比较难接受。我讲的 adapter 这个转接器，就是我要从资料库对应到画面，所以我必须要去 set adapt。好，来看一下啊，我们先看最后一样，先不要看这样。This view set adapter。就我 list view 我要设一个转接器接到哪里，代表我这个 list view 会秀的东西就是资料库的哪一个边，这样可以知道啊。所以这个 adapter 会长什么样子？来看一下 ，Android 点 widget symbol cursor adapter， adapter 等于 Android widget symbol cursor adapter。好，它这里面有两个栏位。一个叫做 string field name 2name， 这个就是那个表的第二个栏位，它对应到 resource 里面的 check text view 01，这个 resource ID。OK， 意思就是说，它会把资料库的东西呢倒到这里，然后这个 text view 呢，再对应到我们这个 list r 点 layout 点 list。好，那我们看一下啊，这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中括号，这代表什么意思？就是说，这个中括号代表说，我资料库这里呢，可以很多栏位。对，我可以说，姓名、学号、生日，这样就会有3个栏位。那我要对应到这边呢 ，ID 呢也要有3个 ID。所以这跟这个是1对1，然后不止一笔的东西都要用大括号框，然后用阵列，代表它可以不止一笔。那大括号是给它初始值，这样可以接受啊。OK， 这里是最难的部分，因为很多同学在这里会不知道怎么写。那我们这一题是很简单，只会用到1个栏位，只会用到1个。谁帮我操作一下？到 Eclipse， 到 Eclipse 看一下。来这边看一下，这个是 list view 01，点一下，就是这个，这边有，这边就是一个 item 一个 item 一个 item， 这个叫 list view， 一个 item 一个 item 一个 item，OK， 然后我们看一下，这边有一个叫做 list， list 这边有一个 check text view， 看到？怎么会变红的？你们也是红的吗？是。啊？
边啊，你们也是红的吗？绿色啊，这不应该是红的啊王子好的，我们都忘了。啊，都是红的。哎，这个叫做 check text view。这一页我就当做转接器。来看一下哈，这什么意思呢？来切到它的画面 graphic， 意思就是说 ，database 的东西会倒到这一页，这一页再对应到 list view。这很像什么？很像我们上次写 VMI 一样，有个明信片，它东西打包到那，然后另外一个再收。那我们透过这个 check list view 作为资料库跟 list view 的转接，这样 OK 吧？好，那这边是什么意思？这边要摆3个栏位就要摆3个，4个栏位就要摆4个，那一次就是一笔资料，这样 O 不 OK？ 我们要一个栏位，所以这里摆。摆一个 check text view， 对 ，check 的 text view， 因为是一个文字嘛，这样懂我意思吧？他说我有3个栏位，我这里就应该摆3个，这样懂我意思啊？那这个当转接器，这个代表一笔资料，就是我资料库里面看到一笔资料，一定会出现在这里，然后这笔资料可以再丢到 list view。这样，好 ，OK， 切回投影片。好，这是去 set adapter， 所以这个是 this 的 list r 点 layout 点 list， 我们来看一下 LSD 是什么。来切回去 ，r 点 layout 点 list 就是这个，就是我的 check text view 是摆在这里。好，再切回来。然后对应到程式呢是 cursor。OK， 就全部都站在一起就对了。所以这个 adapter 有点复杂，老实讲，它设计的很难用。就是说，你真的要这个比较辛苦，就是说要照它的题。这2个还比较好，这个就比较伤脑筋，要看当时出来的那个说明，照那个说明。好，下一页。下一页就是我讲的 set on item click listener， 就是我去触控之后要做的事情。我触控它要做的事情。那做什么事情呢？往上一下。要做什么事情？第一个 ，cursor move top position， 就是我要把 cursor 设到它这很扯 ，argument 1、2、3， 2就是我选的时候，我按下去是第几个 item， 懂我意思吗？他Android也会知道，你是按 list view 的第几个 item， 包括以后如果很大，你卷动之后按都无所谓，他会知道你按的是第几个。你可以 move to position 这第几笔，那对应相对你 cursor 就要移到资料库的那一笔。比如说我按的是第3笔，那我资料库就对应移到第3笔，这样对起来。那对起来之后，我就可以去 cursor get 第0个栏位就是 ID， 然后去 get 1就是它的文字，这样可以知道吧？我 list view 里面选哪一笔，代表资料库里面的第几笔，所以我就 cursor 设到资料库，因为我读资料都从资料库里。我不管 list view 我只要知道它触控哪一笔，我就去资料库读哪一笔，
它读完之后，把它秀到上面那个框，切到画面，主画面，它现在意思就是说，我若按 item 4，它就到资料库cursor设到资料库第4笔，那我就把第4笔的资料读出来，秀到上面，看往上移，秀到这里，那这样你就可以修改，跟删除，这样懂好，再切回投影片。所以它第一个，根据你现在 on click， 因为 on click 我一定知道你是按第几笔，那这第几笔在哪里？在 argument 2。所以我资料库就根据你 argument 2也移到同一个位置，然后把资料读出来，这个就读出资料，这个我会读出 ID 跟这个。那我为什么要把 ID 留下来？因为我留下 ID 就可以对它做修改跟删除。因为 ID 是唯一嘛，主件。我留住 ID 是为了后头你按删除或修改的时候，我就直接把它改，对 ID 做动作。就这一笔资料，因为 ID 是唯一的 key 值，绝对不会找错，就对这一笔。后面的还会做修改。所以这个是要把 ID 存下。那这个呢是把 ID 搬到那个 edit text 或01可以做修改。然后之后你看，它就把2个按钮打开 ，set enable 让它可以按，本来是关掉的，因为我现在查到一笔资料，所以我把它变成可以按，叫 set enable 触。那 pause 就是把它关掉，那个按钮就变成不能够触控，这样懂所以 set enable 触 pause 就是把按钮打开或关掉，关掉就是你看得到不能按，这样。好，下一页，然后再来就是这个叫 insert， 好 insert 我都用 content view。就是说，我对它 insert， 栏位 x 是多少，然后把它 insert， 然后最后 require 就是说 cursor require 它就会让资料库跟萤幕做一致，透过 adapter 变成一致。这样懂重新查询就是把资料库的资料再捞出来，在 list view 里面再把它扫描一次。这样，因为你改是改到资料库，萤幕没有改，所以 require 就是改萤幕，这样懂那为什么用 cursor 呢？有没有人知道为什么是用 cursor？ Hello， 来看一下为什么是 cursor 重新查询？这个有学问为什么？游标一定要看得到。如果我资料库有10笔，那我画面只能看到4笔。那我应该秀哪4笔？我游标一定要在那4笔里面，对不对？要看得到。所以它的重查询一定是从 cursor 去点，代表什么？你至少要让我 cursor 看得到，对，我 cursor 所在的那个画面大小的资料都给我重刷一遍，这样懂所以 data 里面有 cursor， 有所有的栏位对应。对，然后去秀出来，这样没问题就是这一笔重新刷一遍，这样就更新了，没问题吧？因为 cursor 就是用这个 ID， 这个是 insert， 这个是新增，新增不用给 ID， 为什么？它会自动加一笔。新增不用给 ID， 它 ID 自动 auto include 嘛，递增嘛，有水它自动增加。OK， 好，下一页。那这个是离上面一点，好，这个是修改。那修改的话，就要给条件，改哪一个 ID？ 修改就是说，你的 ID 要给多少？要填。
那一样是栏位，一样 update， 好，多给一个条件，就是我要改的是 ID 等于多少，就改一笔嘛，我改就只改一笔，所以 ID 等于多少，问号就是多少，他要把 ID 填进去，因为都改成字串塞进去 ，ID 是整数，他就 integer 点 to string， 把它填进去。update 完以后一样 ，cursor require 就把这一笔重刷一遍。它重刷一遍，它就会把这一笔资料全部丢到 check 的 text view， 再对应到你的 list view。好，就是这个 adapter 要做的事情。好，再下一笔，下一笔是 delete。那 delete 跟 update 一模一样。跟 update 一模一样，哦，一样 ，ID 等于多少，然后对它做 delete， 然后就把它杀掉，哦，就把它杀掉，一样，在荧幕再刷一遍，因为呢，那一笔要不见掉，会少掉，这样没问题吧？好，这样。剩下就是按钮，新增、删除、修改，按了做什么事啊？它这个就轻松了，你看啊，这个是 button 01是新增，那新增我要按下去就做insert就好，但是有个先决条件，你要有打东西啊，你没打东西我怎么新增？好，所以他只是检查说，你有没有打东西？如果是空字串，我就不鸟你，对，他就判断一下，你有没有打东西？有，我就新增；没有，我就不理你。这样懂哦？然后新增成功之后，再把它清为空的，就这样，这样 OK 吧？对，如果你不是空字串，我就新增，然后之后把新增答案清掉。好，再下一个，删除，不是修改，问，可以往上移吗？它没了是吧？不是有3个按钮吗？它只写2个，它少写1个。有第3个，没关系，第3个跟这个一样。我这样讲啊，修改跟删除一模一样，对，一进来之后就看说你的这个是不是空的？来看一下，这个要复杂一点，我要讲一下 ，ID 不是复音，代表你有游标有写。有写，你有写的 ID 就不会是复音，因为你要写的才能改，你没有写不能改，所以 ID 复音就防止你没有写就去按修改，但是其实不会发生，为什么？因为我有把按钮关掉，实际上它是没办法按修改，你懂我意思吗？所以我一直认为这个是多此一举。OK， 那他写成这意思是说。说 ID 等于复音，绝对是不能够修改，这样子，好，那这个呢不是空字串，因为空字串代表什么？你就按删除就好。我修改成空字串，因为我们的资料呢 not null， 所以不能空的，这样懂我意思吗？它不允许你输入空字串。所以强迫一定要有词，我才让你修改。然后修改完之后，就把它关掉，清为空。修改成功之后怎样？你一定要再去触控下一笔，才能够再修改。它的逻辑就是我设计一定要先触控之后才修改，没有触控就不能修改。所以我只要修改完，我一定把修改关掉。
你要告诉我你再来要选哪一个才不够再，就这个意思。这样有没有问题？那删除它键没有写，没有，他只说这一页，他少做了一页，好，还是修改程式已经写好了，很有可能，我们进去看看，来看一下它的程式 source， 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程式，再打开 source， 再展开，再展开，对。就随便啊，你就按 double click， 都 OK 啊，随便。他已经帮我们写好程式码了来往上移一下，Find View by ID 也都帮我们写好了画面帮我们拉好，物件也帮我们对好。好，一开始你看 Set Enable 关掉，把修改、删除、关掉，只剩下新增。然后呢，他去 Adapter，Adapter 他也帮我们写好了，太妙了。Adapter 他也帮我们写好了。为什么会有一条线 ？Symbol Cursor Adapter， 这什么意思？为什么会有一条线？好恐怖！这发生什么事？好 ，OK。然后它好像少了一行，它只少了一行。它这边少了2行 ，Open Database 跟 Create Table， 对不对？然后再做查询，你这边少3行，就是你要 Open Database， 会不会写？不会写，偷看一下，Open or Create Database， 往上来，去，会到上面，好，停，过头了，来这一行，会不会？来，打一遍，回去打一遍，好，来看一下，先往上，告诉你，变数名称在这里，往上。过头了吧？按一下这个，这个 database， Ctrl C， Ctrl C， 往下，然后这边 NS 开的，database 等于open。OPN O 大写 O， create 西大写，database， 太瓜了，它都不会秀啊，不会吧？来，回去看一下，为什么不会秀？它真的不会秀啊？它都没有 hint 的，好，结尾了，是这样的，你移过来看一下，他给的建议。String 有了，这边还是可以看到 String int SQLite Database Cursor Factory， 所以有1、2、3，有3个那现在我打的是 String 资料库名字，往上 copy， 就这个 DB 链，往上 copy， DB 链，然后逗点，然后这个是那个Word Writable， 可以写。那个看一下 ，no 不是这样 ，mode Word Writable， 要没问题，大写 mode MOD 底线 Word 底线 Word WORD 底线 Writable WRITABLE
然后逗点，那再看一下后面那个应该是第三个，第三个不用，加个问号。